有狼了，我待会儿让奶妈去。你干什么呀？不足百斤的样子。放我下来，放我下来，放开我。这个腰还没出生的小马粗壮呢。这个脚应该十寸。俗话说得好，美人在足，果然如此。我量完尺寸了，郡主还有什么要吩咐的？那我先走了。